有网友发了段视频说，当你80岁的女朋友开始咳嗽，这哪里是咳嗽的声音，这明明是财神爷敲门的声音。然后下面网友说，哦，我的老 baby 要抱金币了。这些都是你妄想罢了，现实中其实是这样的。我卡痰了，你帮我弄出来。兄弟，你竟然这么懂，能说说你的故事吗？看下一个。原来毛尖它只要这个尖儿，这才是真正毛尖儿。这样吗？是这样的。我要么说大师，还得是大师，说出来的话不仅能憋回去，还能圆回去。我佛慈悲呀！我弥陀佛！你这不仅刹住了，还给他圆回去了。手中有草，说我即可，不愧是大师。果然每个人的理解都不一样，大师说话就是不一样。看下一个。最后一条裤衩不能再让他湿了。我骑了那么多年的电动车，算是白骑了，居然没发现还有这操作。然后下面网友说，这个好，应急还能拉，解决了骑电动车不能拉屎的世纪难题。